我原本以为小猫咪采奶是每一只猫的天性，但是总有粉丝问我为啥自家的笨猫不会采奶，直到我刷了一篇文章说，采奶是幼猫们最有代表性的特技，小猫咪身心愉悦、身体健康的时候才会在主人身上采奶啊。那就是我们家一直在吃的蓝字猫粮的优质配方给小猫咪带来了最佳的采奶状态。蓝字就是原来的蓝钻猫粮，是美国天然宠物粮的倡导者和领先品牌，也是北美主流的宠粮品牌。它特有的 LSB 小黑粒精华吃了身体嘎嘎棒，而且适口性好，嘴刁的小奶猫也爱吃。我家小奶猫特别容易软便，吃蓝字之后还不怎么软便，避免不恶臭。你看吃饱了又跑去采奶了，快把你家小猫咪采奶的照片发在评论区给我们看看吧。